熬过冬季，未盼一丝花期，小春风如何执迷，谁的呼吸暖我冰冷心底，泛起了一层涟漪。也许某种藏着某个身影，辗转过多少回忆，哪怕一生为爱颠沛流离，愿随你看云淡风轻。别怪这宿命，这天意，这造化无情，任凭红尘来去，像一场游戏。赌上我自己，一颗心也不可惜，交换我余生所有欢喜。深补水，细毛孔，焕透亮，麦吉丽清脆平衡水，邀您收看高光时刻。怕哪怕整个东京都不接我们的状纸，大不了我陪你回钱塘，回钱塘告他。放心到让你把心放一边，订酒店就同城，同城旅行邀你收看梦华录。好肠道有益菌，自己养出来，利活牌乳酸菌素片邀您观看梦华录。臣跟盼儿都不会撤案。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将欧阳旭伏法，并要借助此案洗清盼儿身上的流言污名。不可理喻，既如此，莫怪我爱莫能助。这就是你说的忠心耿耿。为救臣妻，臣不惜将性命卖给圣人，但是这笔交易没有什么价钱可谈。圣人您饱读诗书，应该明白，天子一怒浮尸百万，而匹夫一怒也可血溅五步之力。臣并不是要求圣人你插手古渊的事务，只是希望您看在同为女子的份上，给赵盼儿一个公平审判的机会。此后无论这个案子输或赢，我跟盼儿都绝无怨言。成交。圣人您可能还不知道，那幅夜宴图其实是真迹，是赵盼儿设法让官家相信那幅画实为伪造，这才帮您逃过了一场弥天大祸。什么？赵盼儿？我曾经问过他，您与圣人素不相识，何以甘冒其险相助？他是这么回答朕的，他说他也曾没入剑气，他明白身不由己的滋味，他更明白这一切并不是圣人您的错。您之所以坚持要让大理寺严审其墓，无非是想以儆效尤，让朝中日后都不敢有人再轻视你、污蔑你。而盼儿执意要告欧阳旭，目的也是如此。现在您还觉得是不可理喻吗？Thank you.
这次插了一针也没醒，该怎么办呀？别太担心了，盼儿她一定会没事的。三娘姐，高家派人送药来了。这是太宗赐给高家先祖的疗伤灵药，逐瘀通血，最是有效。多谢。派你送药来的是你家老爷还是高小娘子？是老爷，老爷说他别无他意，唯独钦佩赵娘子的勇气，当日如是，今日依然如是。替我谢谢高馆长。是。醒过来，不能辜负我，不能辜负大家对你的期望。醒了，朕拿真心待你，你却以假言哄瞒朕。他也曾没入剑气，他明白身不由己的滋味，他更明白这一切并不是圣人您的错。去通传，我要马上见官家，快。是。升堂。让一下。哎，这我听说上次的事可闹大了呀，这朝廷为了公平特意换了一位院判来审案，还特许大伙去听审呢。是吗？对，这还差不多。赵氏，你仍要状告欧阳勋。妾身无悔。行刑。依照诏旨。
皇家口谕，为贺皇后千秋，自今日始，凡女子正行以下，皆可前属青瓷。臣领官。皇家万岁万万岁，圣人千岁千千岁。万岁万万岁万万岁万万岁，圣人千岁千千岁千千岁。没听懂，是不是派了他？他不用挨打，不用挨板子。谢官家，谢圣人，谢官家。苏金。赵氏，你可钱有三十贯？有有有有有钱，我们有钱。哎哎，赵迪，哎，赵迪，拿钱，三十贯。陈琳，三十贯。啊，好，钱，我身上没带钱，怎么办？快，是有钱，快给我。我们没有拿钱，迟些的人把钱都交出来。凑一下，孙林，这点不够，要三十贯呢。等等。这是我和姐妹们一起凑的，可以请赵娘子拿他们赎刑吗？我们也想像她一样，让负心人受到惩罚。谁还有钱？快点！哎，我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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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我的。有了，有了，有了，有了。还有我，就当是以前赵娘子请我们喝茶的茶钱了。谢谢。替我向赵娘子赔个不是，我不应该当众污蔑她，她一点也不低贱，相反，她是个女英雄。对，那天我不该说她坏话，请帮我们赔个不是。既如此，准汝用钱三十贯，赎吃刑十四级，令传新州通判欧阳旭上堂。这次一定还会有安排，不会让赵氏得逞，对不对？欧阳旭，赵氏所呈状纸你可曾看过？愿遵明鉴，状纸所述皆为妄言。赵氏曾为官妓，遂从良，但仍与越级之中人姐妹相称，与勾栏昌女无异。你下官身为世子，只是偶然与她相识，但绝对不可能和她有婚姻之约。赵氏，你说与欧阳旭有婚姻之约，可有凭证？左邻孙氏、宋氏皆可为证。孙宋二人合伙与赵氏合开酒楼，三人常有钱货往来，且能为证。下官荆轲进士杜长风也愿为证。欧阳旭曾托下官劝告赵氏放弃婚约，改为妻妾。你如今是孙氏的相好，自然会帮他说话。愿尊，自古婚约没正聘才缺一不可，赵氏拿不出婚约聘礼，串通几个男女就想诬陷下官，实乃恶毒之极。赵氏，你有无聘礼婚书？婚书已被欧阳旭所毁，但妾身尚有遗物为证。呈上来。
这上面写有欧阳旭的三代籍贯和生辰八字。愿尊，若欧阳旭与妾身并无婚姻之约，何以妾身得以知道他的三代籍贯和生辰八字？这些秘辛只消交官告院党籍核查，便知真假。欧阳旭，你口口声声说与我并不相熟，莫非你多情如斯，连令堂的闺名也能随意告知陌生女子？欧阳旭，你可有辩词啊？下官也许是在醉时却与此女有过游戏婚姻之语，下官有错，理应受罚。不过依律，男家自毁者不做。赵娘子，请宽恕。这种敷衍之礼我恕不接受，还请欧阳通判看清状纸。我告的不只是你悔婚不娶，还有你重伤骗诈的恶名。没错，妾身为和赵氏订婚，曾送他祖传堂砚一句，砚上有公子王孙字可留七字，砚的后面有孙字印记。欧阳旭悔婚之后带走此砚，拒不返还，我们姐妹二人上门讨还，他竟雇了打手想将我们赶出东京。草民就是当日雇佣打手的头子。撒谎，全都在撒谎。欧阳旭离京之前曾让家仆将家财交到王孙字可留，背孙记，当银六贯，出当人欧阳旭。愿尊，欧阳旭骗婚在前，骗财在后，妾身曾多番索要，他仍拒不归还。依我朝律法，欺诈等同盗窃，五贯以上便应以处斩。斩得该斩，这还不能斩？搜去。加倍艾特羊奶粉，突破十大喂养效果，给宝宝更好的营养。加倍艾特，邀您精彩继续。更持妆，超透气，不假面，兰蔻持妆透气 CP， 邀您观看《梦华录》。关家，婉婉那日大错特错了。老夫老气的，说这些干什么？不过还好，一切都来得及。可是我还是不想放过齐云。当初啊，我喜欢上你，不顾群臣的反对立你为后，不是因为你的容内顺和，而是因为你这个人有能力，有野心。你知道的，我并不是一个有雄才大略。我喜欢你的是我身上不具备的你的那一部分的特质，那需要你今后做事用的手段能经得住天下人的议论，你就只管放手去做。要知道，大宋是我的家，也是你的家呀。骗索婚财，阻拦讨要，
实属欺诈无疑。欧阳旭，你可还有辩驳？没有，我没有拒不返还，是他们撒谎。区区六块钱，我堂堂一个探花，我怎么会贪财？我本就是忘了，是赵盘，是他设下重重陷阱，他就是想报复我，他想让我死。怎么会这么狠心，想出这么恶毒的计谋？这要感谢你那天对我的嘲讽。欧阳，你就这么胆小，连我的素都不敢见。小胖，你自诩熟读刑统，但你却不明白，刑统和实务是两回事。这句话点醒了我，告你悔婚未必能将你绳之于法，但告你骗财却能让你难以脱罪。欧阳旭，我就是让你去死，就像那日在你家中你掐我脖子想要置我于死地一样。我没有想杀你，我没有。人呢？人呢？赵氏，你说欧阳旭意图谋死于你，可有证据？没有，他那日分明跑了，他哪来的证据？谁说没有的？证据在此。尹章，你这两日去哪了？我找到证据了。院尊，妾身听说欧阳旭的两个下仆死于盗贼之手，无人收敛，便去了义庄。妾身在他的书童尸身上搜到了这个不虚韵。呈上来。不虚韵，这不虚韵是道家仪轨时所奏之乐，而欧阳旭的书童就是一个西京的道童。妾身供职教坊，精熟音律，翻阅时便觉得不对，这上面的不虚词和旁边加州的宫扯谱完全对不起来。随后妾身细细翻阅这本子中有误的曲谱，发现他们的首字点起来竟是欧阳旭杀我五字。这不虚韵的背后有紫阳观三字，妾身又查到紫阳观在东京只有一座，正好在欧阳旭家附近。妾身又赶到紫阳观，发现蒲团下有那位道童的遗书。我没有。那书童目睹了欧阳旭误杀德叔，还有意重金收买杀手，要报复赵姐姐，惊惧不已，唯恐自己有一天也会被灭口，便在随身携带的道书上面写下了暗语，希望有朝一日能被细心人发现。欧阳旭虽熟读诗书，但不识音律，所以也没有发现其中的破绽。没有，运尊，若刚才宋氏娘子所言无误，那这个道童极有可能是被欧阳旭所杀，还请运尊查验这个道童以及欧阳旭另一个下铺的尸首。我没有杀人，我没有，他们都想害我，你们全都想让我死。我没错，我没杀人，我没杀人。妾身曾与池潘、顾千帆三人险遭陷害，欧阳旭应该是背后元凶。院尊可传一位精属道藏之人，一查便知妾身所言是真是假。院尊，我也能作证。我没有杀人。他是要砸死我。撒谎，他们都在撒谎。院尊不许查，我没有。欧阳旭，你放肆，快给我拿下！还不给我拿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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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不给我拿下！顾家。敬老身家，臣罪该万死。官家万岁，圣人感恩。
来吧，都起来吧。朕从来不杀士大夫，但你这个狗东西实在是不配为一个士大夫。范植，削去欧阳旭所有官职，发往诏狱，不，发往黄城司。顾嫌犯，你给朕好好的查清此案。臣遵旨。回家，是人，回家。赵氏、孙氏、宋氏，今日你三人破获命案，立了大功啊！朕许你三人一人一个愿望，尽管说来。谁先说？孙氏，你先说。我？啊不。妾身没有什么愿望，妾身只希望官嫁以后能常来永安楼尝尝妾身新做的菜。不过若官家能多赐妾身一句凤冠霞帔，让妾身能风光一回，那便最好了。准了，哎，谢官家。谢官家。平身。宋娘子，你呢？官家，妾身愿日后登闻古院常开，少赐痴行，广开长路，不要因月宿二字再让无辜的百姓像赵姐姐那样必须九死一生才能沉冤昭雪。好啊，你果然不负刻下风骨二字之誉。准。谢官家。人，官家，还有咱本家小娘子呢。别着急呀，怎么会忘了呢？本家小娘子，你的愿望呢？妾身所求，有关国政，还请官家恕罪。妾身曾因父之罪遭诛，没入月籍，家父却因救民而死，宋妹妹世代为月宫，并无沾染风尘，只是醉心于月季，
妾身二人与欧阳旭相比，孰贱孰良？妾身今日之所以非要告欧阳旭，为的就是证明贱籍之人未必人贱。世人皆说英雄莫问出处，可是不论男女，一旦莫为贱籍，便难以出头，既不能婚姻自主，更是处处低人一头。妾身在这里恳请官家广开恩德，让世代的乐人、匠人、官司奴婢能够不再受贱籍之苦。官家开恩。官家广开恩德。臣妾也欲请官家广开恩德。皇后，请起。臣请官家广开恩德。行了，都平身吧。谢主隆恩。杨建之志，秦汉始之。虽然朕早有心改之，但是只怕呀，不能一蹴而就，需要经历历代的帝王，徐徐为之。这样吧，朕今天许大家一件事：今后凡教坊、乐工、匠工之佼佼者，皆可入内史省翰林院，授以供奉之职。既是官身，那自然不再有贱籍了。官司奴婢若对国有功，且常年善行者，皆可向有司申奏，朝廷啊自会酌情处理。宋国凤，你想如何？谢主隆恩，谢主隆恩。行了，都起来吧，啊！哎呦呦，供你们多说呀，顾皇城虽是一个活阎罗，但却依然还是一个好郎君啊。以后顾仙帆若是敢欺负你，我来帮你做主。臣不会给圣人这个机会。那算了，我们多管闲事了。
剩多少年少，琵琶一声相思断，爱何用你轻声许美月两朝，浮生之后怎前老，萧瑟的模样似
次月光落在离人的心上，与江河如何相望，风吹过岁月的熙攘，叹繁华落尽空余响，回忆的角落是